之前啊，好多这个咱们家粉丝啊，我跟你说，老张啊，什么时候开始咱们这个松仁专场？这应该是今年应该是最后一批货啊？为什么呢？因为今年第一个松仁产量不是那么高，所以市场这个价格浮动比较大。说今年也是备最后一批货了，也是最后一个专场啊。你看，这是咱们这个原料，这个原料没加工的呀。哎呀，还是比较匀称的哈，比较匀称。嗯。马上开启直播啊，进入直播间，咱马上也快过年了，年份这方面啊，咱们必不可少的，咱东北的红头汁必须得来一打啊，那我看出样儿了。